你是一颗坚硬的石头，甘愿为人垫上一脚，看得更好。我自己的出走，这个树生病了。哦，其实你是一棵树，长了满头礼物。把所有的都分出去了以后，我当时就这个状态。世界要人坚硬，一切的机会会成全生命。以自己的名，以自己的名，重写庆祝诞生的歌曲。我是一棵树，长了满头礼物。我有一颗苹果，给你。所有的那种给予，它背后不管怎么样，它都存在着一个渴望。你得去北上了。4年没有回到音乐节的现场，这里是游牧城市，我是郭采洁。我可以教我两句四川话吗？你要学什么？你想我吗？啥感觉？好像赶紧开始吧。动作快点了。昨天晚上算了一下，昨天6号、6、7、8、9，哎，怎么还有4天？好想赶紧演，想我吗？这是我们这次的灯光舞台准备。发生什么？从这个角落往那个角落要找那个人，叫什么名字？要找的那个人。要找一个带着熟悉气味的人，这个线索比什么都贵，比什么都醉。我有办法，要找到那个人。我不是从小就已经很明确说，我就是要站在舞台上，我有创作想要表达。进入到这个圈子，完全就是当时的一个责任。我希望我自己能够在各方面独立，成为家里的支撑。好嗨啊！练习曲好嗨啊！嗨死了，炸死我！被炸到了吗？我也在帮他搜什么东西，全是我。小时候的那个演出的片段，你知道吗？很恐怖，就那种恐怖是你觉得你怎么会有，怎么会在那儿，然后现在被我看到。你说那时候觉得自己怎么很勇敢吗？还是说超勇敢？就没有在管的，没有在怕的。一定要就是帮我大声唱，然后让这个旁边在走动的朋友都听见，说郭采洁今天在这里办签唱会，好不好？好，这位朋友非常有力。OK。他们走的时候，我是12岁，他43岁。我是支撑我爸爸，承担着一个，分着做一点父亲的角色。自己的虚啊，实虚。蹲下来还好。嗨，你就是。我只是要说，从来没有人要求我做过这些，没有，我爸爸没有。其实那个状态，跟现在就是每一次那个音乐节上的演出，然后倒数完了以后，那个过程其实跟过去其实挺像的。所有的担忧、那种焦虑，就是。在走出去的那个瞬间，一切灰飞烟灭。
小心头，姐，小心头。我想这一次第一次的音乐节登台，我又想给大家看的是一个全部，而不要被我自己给模糊了焦点。我自己心里有一个这个坎。首先第一个，你会非常珍惜跟尊重每一个创作者对于这件事情的付出。然后另外一个呢，其实我说实话，就姐，我反正就是这个东西，我会觉得你有很多时候你都把自己当成一个平台。我的感觉啊，就是你把自己当成一个平台，你会把自己的东西尽量的收着。有很多很激动的听众在台下全程跟着一起，对我们来说是挺重要的一场，因为我们难得的迎来了一个夜晚。那对于视觉灯光来说，这是我们渴望给到的一个最全然的现场体验。我以为明天会是这个无限放大。师傅再说一次。泥河遇酒见真情。情土味情话嘛。遇酒泥河。接下来这首歌，如果你也曾经被那些平庸的恶伤害过，让我们在这首歌里面一起勇敢起来好吗？但是当天的现场的反应真的挺安静的。啊，这边的朋友不要停啊。及时的回馈给你，就是他们哇你在干嘛？那天有 T 台嘛，那天有一个延伸台，无数次的走出去。其实我唱到兔子狐狸的时候我很愤怒，不是对不理解的愤怒，而是对这个随意的、轻易的喷发、喷射而愤怒。这其实，可能是就是现在这个世界的样子。我自己的性格，即便我非常的愤怒，我也不是就是往外倾泻的那种，我接受不了这种冲突的方式。所以说尽量的就是保证一个整体的一个风格。现在把奥斯汀也都摘了是吧？今天出了问题把它处理掉，这是一点。然后如果我的信号会更好，那我们可以再更好。大年初三，虽然我现在在拍的时候呢，就是过年前几天，谁要在过年工作呢？但这不是工作啦。
他说他外强中干，其实自卑极了。我说我也一样，别在意。他的哭声便转而娇媚。我说我何止于此，我还是个枯燥乏味的人。他说他也是。我觉得我2020的那个自己的出走，这个树生病了，可能是因为太难受了，太痛了，所以你的整个身体应变这一切的办法就是忘记。让我们的摄影师入镜。Please call me 嘉伟。我想彻底的换一个地方生活，所以我就来了北京。其实连家里的人他们都不知道我要走那么久。我要开始给自己留点东西，记录我自己，做自己的作品。每次年都是想要那样子冲着外头，我希望今天我们试一下，我们就给彼此就是。非常冷静，对，异常冷静。那我先自己玩了。那不挺好吗？我们做出这个音乐，我是在其实更多的是给我自己，然后一德阿瑟他们给到我，像乐园一样的地方。有太多就是那种第一次给到我的一个惊喜。那天阿瑟突然弹了一个他之前没有弹过的旋律，天哪，好美！所以在那个瞬间，我就觉得在跟我说话，我就觉得对啊，他就是在说，不要哭，不要哭。哭出来。还有人现在会在下面期待你唱甜歌吗？会啊，昨天就有啊，昨天从新疆回来的时候，然后我就看到有一个人说，怎么不唱狠狠哭呢？那你现在什么心态？反正他就知道现在做的音乐是怎么回事。其实说就是很抱歉，因为他可能他以为他会听见的是什么。哎，但是我们上一回在那个三亚的时候，然后另外一个舞台是那种啤酒的厂吧，大放那个《我的未来》。完全能够理解，就是我的这个名现在在我自己在做的事情上面是挺矛盾的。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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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。有一些大众的熟悉度，真的好漂亮。但是现在的音乐的受众非常的少数，很大程度遭到就是异样眼光的一个音乐类型。
然后但是我很快乐。在最后一首歌开始之前，再次的感谢在现场所有的朋友今天这个时刻给到我们的热情，因为我们就是说我们的音乐比较难咀嚼，所以这个是我们的第三场音乐节，然后没想到你们这么给力，最后最后了，能够一会儿看到你们所有的人举起手一起 Never Let Me Go。 因为在做的是一个跟自己合一的东西，所以里头很强大。今天是台下最死沉的一场，我在台上都乐了。不敢说。不指望这种观众的反应来去调整自己，而是调整自己。笑感动天啊 ！OK OK， 我们团队是鼓励大家，就是鼓励大家吃什么？鼓励大家一个璀璨的人生。这次我们的灵感来源于那个末日女性崛起。有人提醒说音乐节那个名字那个海报出去你得要求你得在那儿，没关系啦，就是如果有一天我应该属于那儿，自然会落在那儿。在那之前我觉得就是一步一步来。在做其中一首 demo 的时候，然后那天我还没开始写词，然后就是要先随便的唱一些进去，然后就突然唱了 Mola， 这个 Mola 这两个字就只是突然的，然后就是唱了 Mola Mola 一滴 Mola， 然后后来要开始写的时候我就想说，诶，这个 Mola 就是一直你知道散不掉，然后我想说那我来查一下好了，然后结果你知道超搞笑的，然后我第一次去搜的时候，它是一个少数语种里面讲了神嘛，然后结果我搜了一下 Mola， 居然这是鱼叫 Mola， 很多人会叫它翻车鱼。然后你知道我就查，我就说为什么它要被叫，就是它要被叫做翻车鱼，就觉得你知道他只是在晒太阳，因为他在消化，他消化他肚子里面吃进去的东西，他在做一件很 chill 的事情，为什么要叫他翻车鱼，然后就觉得好你，对，太你了，我觉得超好笑的。我只是在我就是在做一个很开心的事情，但是别人觉得我翻车了。